抬杠节、圣诞节诗歌，互咱开始备办心，来迎祭主的降生。欢迎来这位，大家平安。12月开始，除了咱要迎祭主降生，咱也知影台湾的疫情慢慢在做一个新的改变，就是咱慢慢看会当，把咱的口罩拔落来无吼。最近大家人拢咧想咧讨论讲，到底你要拔口罩无安尼吼？足侪人改成惯势啊吼，惯势戴口罩，感觉较舒服安尼吼。所以人的习惯会改变咧吼。以早是要挂口罩足艰苦的，安尼喘气喘袂行安尼。总是咱常用的感恩的是上帝保守咱，经过这3冬的时间，咱心身甲肉体虽然有无方便，总是主照顾咱。咱来感谢主。咱要三甲分享主的话进前，同心来祈祷。听阮的主上帝，感谢你赏赐这个福分，互阮伫主你的圣殿，同心聚会甲敬拜。愿你通过你的话，互阮搁一遍确认这个信仰是活活的信仰，是主恩典的信仰，是祝福的信仰。也阮学习这个教师，明白主你的呼召。愿安尼感谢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现在这位，咱教会伫11月上重要的事工，就是来做传福音的月，也是感恩节的月。到12月，咱就准备希望通过咱的努力，有主的百姓愿意接受主耶稣，成做因一生的救主。咱对9月开始。有真侪的同工兄弟投入伫幸福小组传福音的事工。这互咱会当想到一项，就是讲，咱到底咱用遐侪心神，用遮侪功夫来做遮个工，到底目的是为着甚物？咱的价值是为着甚物？咱的出发点是为着甚物？这是牧师今仔日要透过这个主题，甲咱三个分享的。这个主题事实嘛是咱文道培育内面的一个文道的价值的这个课程，一个摘要，互咱无论是参加文道训练的同工，也是咱所有的兄弟姊妹，搁一遍通过这个福音的事工，搁一遍来思考，上帝呼召咱成做伊的文道，到底上重要，你的出发点，你的努力到底为着甚物？拄则咱有读两位经节。咱小等会当来做复习吼。咱文道的价值观，什么叫做价值观？咱常讲这个价值观吼，上的价值观。若要简单讲吼，价值观就是人一生的目标，个信念。但是咱拄则看到的第一段经文，就是尼希米的一段话啦吼。这段经文短若定可能咱。头尾较无遐尔完整，但是若简单讲，这个背景就是尼希米伊接受到一个神圣的呼召。尼希米记头前2-3章内底咧讲起着讲，这个尼希米已经是伫犹太人因亡国了后，伫波斯的这个王宫吼，伫波斯的王宫。伊本身真优秀，已经成做州政。应该是讲，伫王宫内底，伊就是咧做，咱讲整个王宫内底足重要的遐个正式的总管就对啦，照讲伊的工作，伊的生活非常的稳定。但是有一天，伊听见着。因受了来波斯，但是伊的故乡就是伫即个犹太，伫耶路撒冷城，讲受毁坏、受车倒、受火烧。即款的话，一个听到伊的心中非常的艰苦。咱逐人拢有故乡情啦，故乡好歹，虽然咱无伫住伫遐，但是咱一直在想念。这尼希米虽然已经是。受了到伫外国已经伫别位咱讲落地生根而且佫有真好的发展，
总是呢，伊听见安尼的时阵，讲故乡的六声城毁坏互火烧，伊讲伊就伫迄个时阵安尼哀惨啼哭，嘛甲主认罪，知影讲因遮的百姓违背主的教示，离开主，直到因的圣城、因的圣殿受毁坏，心肝真艰苦、真忧愁，甚至到是搁恢复上班来到伫王的边仔，开始搁咧服务面忧愁看一个就知影讲即个人安尼心情无好，连王嘛看会出来，讲你是安那忧愁愁，你是安怎。上帝照着即种真自然的感情的表达，即个王他说是王，竟然甲伊讲，你甲我讲，到底是咧烦恼啥？你心内咧艰苦什么？拄则读的即段话，即段话就是即个尼希米伊所伫主王的面前所讲的讲伊问我讲，你爱要求什么？对安尼，我对天顶的上帝祈祷，伊好胆甲王讲皇上若看做好，你的仆人若对你得到恩典，求你找我去犹大，去安葬阮列祖的城，互我通重建迄个城。意思是一个心中的催逼，伊无顾着讲已经伫王宫迄个工作顺序、生活真稳定。伊知影即个故乡的城毁坏，对伊来讲是何等大一种迄个心的疼力，迄个艰苦，所以伊就勇敢甲王讲，允准我转去。咱知影讲，以色列百姓受掠，即个王国来毁灭，当然就是甲波斯、甲亚述遮帝国对决有关系嘛。竟然伊敢讲，你搁互我转去起，表示讲，你甲我毁坏的阮搁转来起会使袂？迄根本就是一个人讲不可能的任务。也毋过，伊为着要尽着伊犹太人的子孙，为着伊要尽忠伫上帝的呼召，伊讲勇敢讲，互我转去。这是即个故事的背景。咱今仔日毋是要讲即个背景，也是讲伊后壁的结论啦。是要讲起着一个正讲领受着上帝恩典甲疼的人，一个经历了上帝救赎的人，伊有法度人放弃伊迄个安稳，伊为着要完成一个人生的任务。第二段是即个犹太加勒泰，是保罗伊宣告的一个伊的信仰甲价值观。后壁面咱有即段经文保罗的生命价值观是安尼讲，当伊决志要接受主了伊决志接受主耶稣基督的呼召，以前是咧压迫这基督徒的，是咧掠基督徒的，是咧看伊当甲信耶稣这群人安尼全部遭灭无的。但是伊改变了，伊讲安尼现在对我的毋是我，是基督伫我的内面对我。我现在的我是靠上帝的囝对我，伊听我，为着我放下生命。一个人的价值观会当180度的转变，迄是因为伊有经历着耶稣基督的救赎甲生命。咱今日你我大家，真算是个基督徒，咱要看见这两个样本，互咱通思考讲，基督徒是安怎，伊的价值观会有即款的转变。价值观到底是甚物？有时是真较抽象啦较直确的阐述。不过，咱举一个较简单的例来理解，就知影。价值观就是咱人的一种信念甲目标。咱用这个信念甲目标做咱行事的准则，行事的准则。比如讲，有人足重视环保，足重视环保。所以伊这个信念一旦伫伊的心上，伊去到菜市仔买物件，伊就无想要加摕一个塑胶袋伊感觉讲这个塑胶袋足对这个世界足危害的。但是有的人无注意讲，一个甲两个差偌济迄就是一种价值观。咱知影，咱有真侪会友真诶兄弟，伊无爱食遐化学做诶食物啦，咱讲食品毋是啦，我要食天然诶安尼有诶人是
伊有气力，就是要做好事、行善。咱台湾嘛有一个叫做阿甘啦吼，咱知阿甘就是咧较早迄个电影吼《阿甘正传》，有一个环保阿甘哦，伊就是摕一个袋举一支椅全台湾去咧捡垃圾。所以看了感觉不以为然的人讲这个人头壳歹去戆头壳戆啊，但是伊就是讲我要安尼做，因为我要做安尼来显示，甚至连日本人嘛有日本少年人来台湾，伊是用环保来见证伊的思想甲伊的理念。事实上有真侪位对国外来到台湾变做台湾人的外国人，因嘛是安尼呢。其中我一个印象真深的，就是讲，咱捌看见一本册吼，讲有一个叫做赖桑，伊是姓赖嘛，讲个赖培元先生啦。因兜是一个做运输业的，算讲一个家族啦。所以总讲起来经济是袂歹，但是伊少年时阵伊就讲，安尼好，我应该有的，我的份吼，我要退出。安那，伊摕所有伊的钱吼，去到伫迄个大雪山的迄个环境买几若位的山坡啦，山坡地。遐山坡地已经互人开垦啦，种槟榔啦吼，种遐个经济作物啦，伊拢甲凑起来，佮重新栽着咱台湾原生种遐个树木。伊讲一生要种30万丛树，遐尼少未？这叫做种树的男人啦吼。你讲这款人嘛是头壳歹去，但是伊就是感觉讲，这就是伊一生的志向。伊要为着台湾来留落一个原生种这树木的树篮。这是这个叫做赖培元先生，伊一张一张树开始落去学。咱嘛捌看过伊的影片啦吼。伊后来有出一本册，这是伊的囝。伊个囝甲伊个太太原来讲吼，是我即个翁是咧创啥货安尼，好好的生活毋做，去到山顶，遮逐项拢无方便，到后来拢完全赞成伊的这理念吼。事实即个种树的男人也毋是伊开始的啦吼。伫法国有一个作家叫做尚季沃诺吼，伊就写一个小说，写讲种树的男人，是安那呢？这本册吼，我翻译做过来版本，伫咱台湾中文拢有吼。伊咧讲起着讲，有一个查甫人，伊伫迄个法国的普罗旺斯吼，看迄规个山头吼，拢像剃头，迄个臭头鱼安尼，感觉看着足艰苦，所以伊就安尼，逐日拢去种几丛树，到最后吼，规个普罗旺斯的迄个山头拢充满着遐尼水的山景吼。这拢是伊翻译无共款的版本的树安尼。我用这个例要互咱三甲想，就是讲，有的人吼一生伊持守一种信念，这个信念吼，别人看作是安尼吃力不讨好的，也是讲吼安尼像头壳歹去安尼。但是伊感觉讲，这个是我要遵守的。所以咱若安尼来讲来，就知影讲，到底基督徒的信念是啥物？有真侪真好的信念，拢真侪，咱生活会帮助啦吼。有的人伫无共款生活的追求中间，拢有伊家己的一个信念。但是基督徒，咱若想着讲，门徒受主呼召，咱毋若是为着一人的救恩啦，领受祝福，就是咱有一个使命，是主耶稣所予咱的使命。这个使命就是要成做耶稣基督的国外的见证人。所以，无论你人生有几种重要的信念、甲少的信念、价值观，但是基督徒若领受到这个救恩的时，你就爱知影讲，我已经受呼召一个使命，要成做主耶稣国外的见证人。所以咱开始来转变，咱原来都毋捌主咱对信上帝嘛无了解啊。但是一旦你的生命受更新的时阵，你嘛爱做一个转化的过程。意思讲，甲你的价值观开始改变，改变。你有看见迄个属天的价值，毋是地面上看的。有真侪人所咧追求的一种理想，也是愿景。有时人看讲，伫这社会无价值，
无人要注意的。咱台湾嘛，真侪时阵，诚做一个世界，迄个做善事的一个真好的模范啦吼。有几年前，咱有人少年人，伊发起一个叫做捐鞋啊，救性命，也是讲救非洲的一个活动。讲咱兜吼，真侪迄鞋啊，已经安尼旧啊，无流行啊，无爱穿啊，你若能捐出来，规个货柜送去到非洲。因为非洲有遐囡仔吼，伫迄种无清气的涂骹咧行，内面有迄种寄生虫，所以骹会受伤，骹会受到感染，所以若穿鞋都袂，所以台湾人足侪人拢捐伊的旧鞋去，送去到非洲的所在。这是一个价值观的改变。咱基督徒，你若无有即个远大的目标。甲价值观吼，你就容易安那。当你要受呼召做这代志，你做袂落去啦。因为做了吼，打扫无味，佫感觉讲吼足困难，互人笑，互人念，安尼要安怎？所以你就因为安尼会退缩，就失去迄个宝贵的祝福。所以咱知影讲，传福音有一句标语真重要，咱大家拢真。有印象，伊讲无有付不起的代价啊，只有看袂见的价值。像即位，咱常常最近因为咱台湾少子化吼，真侪人拢咧讲即马少年人吼无要生吼，无要生足头疼的，比国安的层次啊吼。但咱甲倒转来想啦吼，做一个父母，伊请养囝，若用现世的。价值观来讲吼，吃力不讨好，对毋对？为着囡仔安尼多无辛苦无用安尼，半暝都爱爬起来，甲囡仔来换尿珠甲伊饲安尼。但是有时念梦念吼，所有的父母无人咧讲我摇囝吼，安尼无迄个价值。当然有时会怨叹无毋对。什么事？是因为。伊知影讲上帝予伊即个使命，囝儿伫伊的家庭长大，伊要用上好的予伊，所以甘愿付出一切，会打拼甲努力。所以这就是一个有时看袂到的价值。将来即个囡仔后摆要有效无有效，会出点，会出头袂出头，无一定知影哦吼。有时饲到一个放荡主呢，毋过伊就感觉讲这是我的使命，我就是爱好好甲食养。所以这嘛是一种看袂见的价值。咱基督徒是因为掠到迄个看袂到的价值，也是世间人看做无重要的价值，但是你欢喜去做，你就会无迄个付袂出的代价，甘愿付出一切。这是咱基督徒真宝贵。咱家己心中只有一把尺啦，咱心中点滴在心头，但是别人看到讲，哎呀，何米苦咧安尼，安尼是袂？看见属天价值的人，就是咱讲真正捌会的人，真正捌会的人。咱知影伫即个社会有真侪人迄鉴定迄个石头，特别伫迄个缅甸迄种所在，因为出迄个玉伊玉原来伊毋是讲我即个玉要卖你呢，伊是规车的迄个石头啦规车的石头，然后开始拍卖。我听讲，就有迄款。足内行的师傅，伊我当看石头的纹路、石头的色，伊知影讲即个内底有足宝贵的迄个翡翠，有足宝贵的迄个玉所以就出大价甲买起来安尼。有个人上了无准，一个石头切落去，讲哇内底迄是假的，也是讲无啦，就爱了足侪钱呢。但是有个人感觉这是货，这个好货，我就要甲买起来，开足侪钱竞标安尼所以咱基督徒就是讲，咱是会看见迄个捌会，知影即个价值，所以生活有你的重心，你的生活的追求，你会用上帝做优先，极力为着要传上帝福音，甚至为着福音付出足悬的代价。我捌熟悉到一个长辈，伊长老退休，伊少年信主了伊就是一个原则，
那上火车、上公车，伊就是甲人传福音。啊，有个人看伊足烦的就对啦。你分一张福音单吼，伊就调工甲你等到涂骹，互你看，讲看你会安尼，莫阁遐尔面烂无安尼吼。啊，但是伊就是安尼，伊知影讲，这是为着福音付出的代价，那算什么？那算什么？啊，一个姊妹，老姊妹，伊毋捌字哦，但是伊嘛是甲教会拢讨遐个更新啊，搁遐个福音单啊，拢去车顶咧甲人分安尼。啊，有时嘛拄着安尼哦，啊拄着即款安尼话，对伊啊足无礼貌，啊就要甲单调啥货吼。啊伊袂晓讲偌深的道理，但是伊讲一句话，伊讲吼，信耶稣是你的福气，啊毋信是你的代志安尼。哇！伊即句话听落，下有人会讲，啊，即个讲话咧吼，我著爱好好思考咧吼，佫要押韵就对啦吼。啊，这是安怎？这是因为一个人伊知影讲，我得着救，安尼无够，我要证人，因为我传福音来得救。啊，所以这就是叫做一个生活伫属天价值的温度，你就袂互即个外口社会世间的风俗潮流甲你影响。有影？有时咱看见吼，外口的人为人安尼风风光光啊，伫咧台面上啊，足互咱话客啊赢插。你会感觉哎哟，好亲像咱这做这若足无价值，也无啥物得着汤也得着粒安尼，咱有即款的怨叹哦。但是安怎，你无受伊影响，因为伊知影讲，我要争取一个更较悬的价值，迄是一个属天的价值，是一个天顶永恒的恩典。若讲较真正讲较俗世的话，就是讲，我遮拍拼，毋是白白付出的，因为上帝伫天顶为着我备办一个，比世间所有的财宝名声地位搁较宝贵的名分要互我。虽然还佫足远啦，但是你甘愿为着即个信念来拍拼？有人咧讲一个笑话，讲吼，咱大家去传福音，啊，若传福音有洗礼吼。啊，一个30万互你，我看大家吼，小真排队要摕牌啊吼，因为迄现实价值随摕得到啊，一个30万。听讲中国的方舱医院吼，讲若互人掠去去内底吼，会当得到奖金啦。听讲有个人有对无对，反正拢甲报遐个卫生人员讲，甲即个人带去方舱医院，啊报的人就会当得到钱，啊伊嘛是拼甲，啊有足引起足侪动乱，最近安尼足侪抗争出来安尼吼，兄弟姊妹，因为知影有天顶的祝福，有迄个永远的恩典互我，所以我欢喜甘愿付出。啊，咱来简单的分享讲，咱一般的人伫信主以前信主以前的价值观是啥物？第一，通常拢是用自我做中心啦。所以咱知影讲。世间人咱特别台湾人，你听得足清楚。咱真侪人拢会讲一句话，讲“落土时八字命”。啊，听到意思讲，啊，我先注意到我这个一生是幸福啊，无幸福。我这是好运啊，歹运啊，算命足风行。因为安为着家己看会当一生安尼辉煌腾达无？啊，所以拢用自我做中心。啊，提摩太后书3章20讲，因为迄个时阵人要专顾家己，贪爱钱财，自夸、狂傲、放毒、违背父母、忘恩背义、心不圣洁安尼。啊，这是人这种自私的个性，毋是家己学来，迄是天生的就对啦。啊，所以未信主以前，这是一个自我做中心的。第二，只有看见金世价值，这咱就免想讲啊，就是讲。咱世间的财富啦，五子登科啦，五福临门啦，世间一切的财富，这拢是咱所咧追求，叫做金世价值。一般的人是安尼。第三是追求世界的潮流，是安啊，伫电视顶常常有人安尼排队，排甲落长啊，为着要得到一张门票也好，要买到一个什物物件也好，好亲像讲。我若买无着我对人袂着啊！好亲像买着就比人悬一等。咱知讲流行迄个 iPhone 手机一个新机出来有人排3工为着要买
头一名。哦，你早尾晚尾插啊遐哦，伊就是要排队排队3-4天，为着要得到迄个头一个安尼吼。这是一个世界的潮流因要推销商品咱讲叫做饥饿行销。你知影讲你也毋较紧的买袂到大家拼甲其实伊的策略就对啦佫像是咱知影讲，互俗世的价值来掌握着啦俗世的价值甲你绑掉的。你家己无要想别人嘛会甲你讲呢？你朋友、亲人中间的讲，你是咧讲毋安怎，甲你报，甲你说事，所以你无听嘛，感觉讲足艰苦、足挨腰的安尼。所以总讲，遮个俗地的价值就是咱所讲的荣华富贵，但是当咱冷静落来算讲，这只不过是暂时拥有的，最后嘛是会无去。因为你无一项会当带去天顶，但是咱世间人，什么人无咧追求呢？一生拢咧追求。因为安尼，咱就发现讲，信耶稣甲遮个俗地的价值有真多有迄个抵触的所在。毋过，到底咱要怎转变，互咱也袂因为安尼感觉失落啦所以叫做俗天的价值温度的俗天的价值。第一就是用上帝做中心。我信主了，我就是用主做中心。罗马书11:36讲，因为万物拢是本伫伊，我靠伊，归伫伊，愿荣耀归伫伊，直到永远。意思讲，上帝做中心啦，上帝说了算。这是基督徒的一种信念价值观。第二，就是尊叹圣经的教示，一切的行事为人，就是用圣经所甲咱讲的。因为圣经充满了上帝的启示，上帝的心意拢记伫内底。我一生就是努力要照圣经的话来活出基督徒的样式安尼。第三，就是我知影伫世间的赌博甲拍拼努力了后，我伫天顶有一个永恒的家，成做我一个最后的归宿。迄个才是我永恒的归宿。伫世间你拍拼一轮，若无成功你失去天国的，安尼才无价值啦。但是为人是，我在世，因为上帝应允，我得到荣耀，我到天国，犹原继续享受这个恩典。这是咱基督徒上大的祝福。所以咱知影讲，咱伫地面上，咱讲是人客啦。永恒的家就是伫天顶，所以有迄个永恒的眼光是看袂到的永恒，存在着迄个天国的愿望。袂互世间在多无劳苦武一出了后，拢规日空空，迄款的价值观，甲咱混淆去，互咱有一个正确的人生的方向第四，若是讲咱将来有一个永恒的天家呢，是重要是讲，我因为有迄个永恒的价值，我伫肉体活地是因为信上帝的囝来活，因为伊听我，为着我放下性命。意思是讲，我可能世间一切人咧学落的物件我无啦，但是有耶稣基督我丰丰富富拢无欠过呢。迄种价值观，就是以永恒的价值来做今世的生活。咱拢知影保罗，伊是足优秀的若要讲真正学霸，就是伊啦。读册无咧输的就对啦。伊搁只做罗马的公民，搁伫社会少年就足出色所以毋才会带人要去迫害基督徒，表示讲伊伫官场嘛是足有分量。毋过当主耶稣呼召伊了，伊甲一切，伊讲我甲万事看做粪扫。这无遐简单的。咱人哪有遐尼简单放散？因为伊亲自经历了耶稣基督的救赎。所以第三项就是讲，咱要安怎转换啦？咱基督徒是安怎？咱爱来做礼拜，是安怎爱灵修、参加小组，爱互相勉励、互相带导。因为迄个转换，毋是讲像个切豆腐切落去，就改变啦。像煎鱼煎落去冰冰就好毋是啦。迄是一段安尼操练的过程，灵修的过程，是一个安尼种冲冲撞撞特别我拄有讲起着幸福小组，我想现在真侪才会参与幸福小组的兄弟，你就开始经历讲，哇，迄个引带人信主所带来迄个困难迄操练迄真正是第一伫战场内底，迄经验着的。
啊，所以若要讲是讲用车的做咱一个原则，第一就是用圣经的话来定述咱的价值观，吼，定述咱价值观。啊，所以诗篇119篇73节讲：你的手创造我，建立我，求你赐我悟性，会当学习你的命令，赐我迄个悟性。所以咱真侪人讲啊，我读圣经读无吼，请你用这则圣经再来祈祷吼。119篇73节，求你赐我迄个领悟的心窍啦吼，会当明白你的命令。啊无吼，读圣经愈读会感觉愈野线，愈爱拄久咧，会领悟。用主的话，真侪咱的价值观的一个根据。第二，用遵行主的道理，啊来亲像烙印吼，迄个属天的价值。烙印的意思是讲吼，毋是干那用写的尔，是甲你烧落去安尼啊。亲像咱画人吼是用赤字的有无吼？啊，古早时代吼，有的人画迄个头家吼是用一块烧的铁吼，啊，甲伊的萝卜吼，甲烧迄个肉，啊烧迄个下头，啊，互你吼一生袂失去迄款的魂就对。啊，咱讲的意思讲，咱对主领受到迄个属天的价值，啊，用主的道理，深深印条的，袂洗袂去就对啦，洗袂去。第三，有属天的价值的群体同行，啊，这嘛是咱咧讲啊，即嘛开始恢复实体礼拜啊。咱毋是干咧伫线顶啊，互相交流啦，定。我就是甲即阵兄弟大家做伙啊。最近咱啊对迄个感恩节有真侪个小组，大家拢办足深色的活动啦吼，啊，拢招遮个无道友做伙来，啊，大家做伙去旅游啦，或做伙食茶啦，或去做伙啉食，就是讲，遮个共信的兄弟姊妹，大家互相鼓励。有的人有较软正咧，有的人较无信心咧，啊，就甲鼓励啊，退祈祷啊，讲即个。群体大家做伙啊来同行。第四，就是将属天的价值落实伫生活中间啦。你的属天的价值吼，有的人就是讲空嘴布子，啊有咧讲无咧做吼，啊讲的一本机啦吼，啊做的一汤匙安尼，啊就无效咧。讲了讲啊遐尼，安尼讲嘴角全破啊！你就是爱甲你迄个生活价值，你的生活中，就是我讲的讲。我著环保啊，所以吼，人要摕塑胶袋啊，好啊，我毋免，我家己吼炸茶仔来，啊无著我用一个纸来包的。啊，迄款的价值就是你家己生活中来落实嘛。吼啊，咱台湾吼，一年毋知啉几亿杯的，讲迄饮料有无吼？咱冷饮店拢一杯啊，即马政府开始咧限啦，讲即马袂使分迄啊。台北介想听讲，即马无咧分迄一次性的杯啊。意思讲，我爱伫我的生活中实践出来啦，实践出来。我会记得20几年前啊，咱较早有一个伫咱教会迄个陈嘉华老师吼，陈嘉华老师，伊即马是做啥物啊？做东主席呢吼，做东主席。以前少年时代就开始推广环保啊。我会记迄阵吼，伊专工去定做一个迄个喷桶啦，喷的桶。啊，特别摕一家送牧师馆，讲牧师啊，恁吼，若有迄个喷啦吼，有迄个果皮啊，你甲落去，啊，我送你一个什物款类似酵素迄款物件，甲压压，啊，互伊吼，慢慢家己烂去安尼。啊，讲遐个流出来遐个汤吼，足有肥料做肥料足好个安尼。啊，伊就是遐尼坚持到即阵咧吼，啊，伊就落实伊个生活中。过来，你要甲你个价值发挥出来。就是用福音吼，用福音的使命做你实践的平台就对啦。你讲要咱互伊会当完成呢，会当做会起来呢，就是你用传福音来见证这项事。啊，所以这也是咱定来讲，哎呀，咱感觉讲幸福小组吼，敢足落落的吼，啊足无用，迄毋是一礼拜呢，迄是8礼拜，迄偌辛苦的。啊，众人拢爱提早到，上万离开，爱款啥款东款西。最后是要招朋友来，无遐简单嘞吼。啊，这个事落落，就是咧操练你迄个属天的价值，你有坚定无？吼，你有属天的价值的坚定无？感谢主，咱这个小组拢真勇敢，伫遐来进行，伫遐来完成吼。啊，最后
咱要讲，我实践即个属天的价值，到底有甚物款？你爱有一个鼓励嘛，对毋对？你爱有一个，好像立即的赏识，你毋才会继续有动力做落去啊。但有一项就是，你毋是因为有属天的价值，你就无有世间一切上帝的祝福啦，无啦，无迄款安尼两边切的啦。箴言10章22节讲，耶和华所赐的福，互人富足，阁无加上忧虑。这是圣经对咱讲的。所以有真侪基督徒拢有一个真特别的奇怪的想法，就是讲，信耶稣的人就是爱劳苦啦，欠啦，逐项拢无安尼。圣经内底无安尼讲啊。阿伯拉罕，因为尊重上帝的意思，伊真做大国啊。你敢袂讲啊？伊遵照上帝的意思，怎啊吼？安尼一生落魄无啦，无安尼讲嘛。咱若要用较今仔日的话来讲，就是讲，我尊叹上帝的话来行，我就一生无看虑，无烦恼。我会通伫我的业界，我工作的场合，真做一个领导者，我要做见证。安尼就是迄个丰盛嘛。吼，迄个丰盛，较毋是讲甲人比较银行的数字，毋是安尼啦。所以毋是在你拥有偌济，是因为你有属灵的丰盛啊。你阁有迄款的心，讲施比受更有福。所以即款丰盛，甲咱一般讲财富吼人生的价值是无共款的。第二项，咱就要领受到迄个物质的祝福。安尼听起来敢是有冲突吼？毋是啦，毋是冲突，是因为上帝甲你办好啊。咱一生咧追求，就是为着要家己的丰富嘛。但上帝讲，你毋免，你先求我的国甲我的义，遮个我拢甲你款便便。啊，你是毋是讲上帝讲你做你拍拼，我要叫你做的？剩的吼，你毋免烦恼，无后顾之忧。啊，即甲咱先追求物质的祝福，物质的丰富，啊，失去天顶的祝福，迄无共款啦，迄处处无共，敢毋是？啊，所以申命记28章40到30讲，你若听对耶和华你上帝的话，即个下面的福气要追随你，临到你的身上，你伫城内要蒙福，你伫田的中间也要蒙福。啊，这是圣经申命记明明白白甲咱讲的。第三，搁来讲，伊顶悬即个使命做优先的，就是讲以福音做欢喜的时阵，上帝赐咱真侪祝福，咱无欠过啦。毋是追求侪安尼对袂了，毋是，是你无欠。咱讲无欠的人上好嘢，敢毋是？啊，过来就是活出德性的人生，活出德性的人生。以弗所书3章20节讲，上帝照着运行伫咱心内大能大力，充充足足成就一切，超过我所求所想。啊，你若相信即个属天的价值，明明圣经都安尼讲啊，上帝会照伊的运行伫咱的大能力，互咱充充足足，而且是安那赢过你所求所想。啊，真侪人我讲，就是即个信念，爱活得逐日足快乐，伊足有愿望，知影讲我无欠过。啊，甲迄个永远咧追求另外一个灵啊，追求世间的迄个金钱，迄无共款。最后就是晒袂啦，因为我知影我伫主的内面，我无失，我无欠过，因为你的心灵是丰富的。最后就是咱基督徒上大的奖赏，就是永生的奖赏。彼得前书5章40讲，到了幕中显现的时阵，你要得到迄个永袂衰残、荣耀的冠冕。迄个冠冕就是讲伫天国，上帝伫天顶为着咱所备办的，而且是讲不衰残。啊，咱知影讲吼，迄个物价膨胀吼。通货膨胀吼，听讲咱政府定咧甲恁起薪水，啊你通货膨胀煞甲你倒诱，你敢知影？迄表面上数字较济啦，啊事实开销钱愈用愈无够。啊房地产吼，根本你趁袂付，通伊起嘛，迄叫做会衰残啦。但是吼，上帝互咱备办伫天国的是不衰残的冠冕，迄个冠冕吼，啊无咧扣分，无咧减分的啦，吼。迄是999的啦，安尼。下日7月，感谢主，咱即摆的幸福小组伫疫情还未完全消除的时阵呢，咱6期的幸福小组真顺利来完成啊。有诶拢做足8礼拜，因为主做见证，咧体验迄个属天价值，
的稳定。最后，咱来看看，吼这个小组是自然的小组，幸福小组，伫因兜伫遐分享主的听。这组是咱是对4道小组4道小是无？是4道小组这组就是咱的许多长老因所推动的这个小组，伫咱的咖啡厅的所在。这个是咱的雅比斯小组雅比斯小组因所举办的这个幸福小组。这是咱新老朋友索隆长老因牧区所举办的这个小组宝贝小组安尼嘛真侪人拢做伙经历，有的8礼拜，有的6礼拜，有的4礼拜做伙享受上帝的祝福。最后这组是咱的这个鼓励幸福拢咱遮的中办的有人是讲少年的较会晓做，人因中办嘛做甲欢喜甲足闹热做闹热。兄弟姊妹，咱毋是讲因遮的人比人较牛无啦。我听因拢咧讲，哇头疼，即马要讲啥，烦恼到要惨的。招无人安尼饭拢食袂落呢要怎讲？一句话嘛是咱幸福小组的标语不是很强才开始做，是做了就很强啦毋是足牛才来做，是做了就足牛安尼而且因负担着一个足大的压力，敢知影？拍拼甲有人讲好啦，我决定要来信主过明仔载讲歹势我还佫无备办好，迄艰苦啊呢？迄就是一个属天价值的操练，敢毋是？但是你免烦恼，这个种子拢藏伫内底有一天上帝要互伊开花结籽啦。这我讲用这个幸福小组来实验这个属天的价值，就是在第一线上紧，而且上明显。兄弟姊妹，愿咱拢经历着一个属天的价值的恩典，这个价值的恩典，毋若是互你一生感觉讲足安稳、足有信靠，而且迄个永远的目标放伫天顶。所以你现在就是活出伫天顶迄个恩典的生活。愿主互咱有即个福音的使命，有迄个温度的价值。咱要三个来吟修圣诗，来做咱的回应，来做祈祷。圣诗是